你唔知哦，你敢知人的恩师是谁？神恩师上。刘家昌老师啊。刘老师啊。哦，对，我知啦，啊，就刘家昌，这在善于上何耶呢？刘家昌老师上何耶？王叔叔，侬我会强调，唔是当好雅个。哦，对对对，安尼讲嘛是有道理，因为伊栽培出侪人才出来啊。对啊，对啊。像珍珍姐啊，费玉清啊，珍妮啊，对啊，这拢是栽培出来。啊，不过每个人他都有评语诶，连尤雅姐也有。什么评语？老师讲吼，伊唱歌就感觉讲，敢那冰淇淋诶。冰淇淋。嗯，老师这么说啊？对呀。哎，我哪唔知老师讲我像冰淇淋咧？人家讲我喊你可以讲哦。好，我帮你听下。讲敢那冰淇淋是有迄个带色素呢，敢那你卡一个啊，迄个冰淇淋来订一个。冰淇淋。这些手那有什么关系？对啊，你讲看那冰淇淋啊，冰淇淋很贵，一定好吃啊，一家卡一个啊。哦，对不对？哎，我会记啊，我记得，因为我这几年来拢跟老师咧国外有演唱会，啊，有一遍我去舞台顶咧唱歌，我两个有合唱，结果咧舞台顶的时阵，一看我的手。结果我的手足冰诶，结果伊讲我的手像冰淇淋，足冰。伊拖一个伊在台顶讲，哎呦。你的手怎么这么冰啊？我说没有了，没事了，我就这样跟他说。哦，是这样子、哦。对呀、啊，他第一次拉我的手，哎，我去冰嘛哈。没嘛，没啊，没冰啊，没冰啊。刚刚你错了，你错了，搞完了，溜腿机会，哎呀，你怎么唔通安尼？对啊，啊，以我跟你讲，刘家昌一定有安尼。嗯。去冰就是咧暗示，我跟你讲，较早有无？安怎？较早咧叫伊来管的时阵哦。就是看伊这个型的，做下伊的嘴道。哦，是他喜欢的型哦。对啦，哎、欸，你不要，所以这边我讲，我就往事回煮能回味。所以你跟刘老师过去曾经没有，这纯粹是写曲子。有啦，也就是。大哥，你不要这样子，哎、欸。我这是我按照安尼你咧唱的歌迄个意思啦，欸、一个作曲家，一个作曲家一定有安尼想。哦，往事只能回味了，主要为你活一天。歌词、啊、主要为你活一天了，怎么来的在雨中？会啊。雨中就是雨啊，甲淡。嘿。啊，淡人家查某穿的淡一定会色吧嘛。哼。对不对？哦，会贴起来。哎、欸，啊，怪了一脸幽默。关于一脸幽默什么事？啊，你身躯淡呢啊，衫脱起来，迄个只蠓达里啊脱起来，就一脸幽默，对不对啊？进入幻想力呢？不是啊，进入幻想力了。在雨中，让波浪在雨中，是在雨中，我送过你，安尼你安尼，我送过你回家而已啊。啊，个鬼谷嘞！在夜里，我吻过你。哦，这个就是证据了。在雨中，已送过你。哦，在雨中，送回家，吻过你。在夜里，吻过你。对啊。歌词啦，啊，唔系讲歌词啦，这咱拢都知影啦。没有啦，真的啦。我知影你的歌未含慢唱啦，国语的、台语的伊会唱，拢都标准。国语、台语还有英文。咱只欧巴桑啊，咱只欧巴桑，你一定拢足知影。伊九岁就做歌星呢。我来十岁。我十岁，十岁就做歌星。就计较差几岁，我差几岁都差真多啊！十岁再要唱，九岁也未晓唱。那简单唱一个吼，嘿，我无良心的人，啉对啊？这就是伊十岁唱的。无良心的人。对。啊，无良心的人，啊，好心的做歌，歹心的做歌，两行拢做歌。头有心明对啊。我是我咧叫啊，有，干嘛咧唱诶？先拍无赶快，但是倒来倒去嘛，搁会倒会使啦。无良心诶人会当倒来倒去哦、喔，哦、喔，就是无良心诶人才会当倒来倒去啦。来，唱一下，或者我把唱回味一下，好来。听得到不？谢谢。
所以恁啊感觉即个十岁的时阵，十岁我唔五十年前安尼吼。那是你五十年前啦，迄对伊来讲，卡十几年前尔啦。哎、欸，大哥，我看个敢有像六十岁哈？啊，你来。那你看起来看啊，你那准？你问他们在座的，你那准六十岁？我跟你讲、嗯，我跟你学了。哦。无简单。恁拢叫伊学优雅，我唔是，我叫伊厚道的呢。有个很歹听。厚道的，迄厚地内面入面，不是厚地外口出来。伊那有厚。所以伊唱这个歌唱，你看大家都爱听。还佫一块较早布地戏啊。哦，对对对对对，什么羞人呐、啊，爱人是不是？粉碎心。哦，粉碎心。哎、欸，对，这首歌其实以前大家最爱看的迄布地戏的时阵，有无、哦？有一个迄个布地戏人爱。简单唱几句啊，放心点。我爱你。这条歌啦，嘿啊！真正爱你是无采工，你是采花香，采了花换别人，对无？我爱你可恨的人，恨你一世人。歌是尤雅姐唱的耶！哦，这个咯，我跟你讲，伊即摆老咧五月初九要当演唱会拼，嘿，啊，伊一唱咧两点外钟，一定爱有足济迄种真久无人听到的歌。而且唱出来每一首歌，大家拢捌听过啊，拢足有名诶，这就无简单。因为哦，我灌唱片到即摆目前哦，120多张啊，所以两个小时对我来说是小 case 嘞，123张，真是唱不完呢。是啊，不过好，朱大哥，你有没有觉得尤雅姐她整个造型感觉都很前卫？无，伊未真大汉，啊未大颗，嘿，啊未种啊臭左人型。哦，就是比较不会老气啊。啊，不过一块捏他们啊，你很 fashion 啊。系啊，明白啦，明白啦。啊，不过伊的想法对爱情的迄种看法嘛是做 fashion 的。你来讲伊什么话？伊对爱情的看法啊。你捌做以前，你捌甲伊感动过无？我有听了解过，比如讲，伊即马要甲你交往对不？要甲你结婚，爱情签约。哦，谈到这个无啦，这是安尼啦，因为即马吼。真的，今麦咧我讲吼，离婚了，惊着，也是啊，就惊迄个查甫人。没离婚了哦吼，你也成长呢，嘿，这是你学习的机会。我结离婚，我拢了钱，较结。哎，对啦，离婚了就有成长。对，我今麦吼咧我讲吼，我今麦真流行，就是讲吼，年轻人哦，男女要找伴侣的时候吼，你想要可不可以互相，我觉得保障吼，你今麦拢爱签合同呢。哦、一年的合同试试看，大家相处看看。哦，安尼可以找伊，那可别吃亏。对啊，比较有保障啊。算讲你要咩个查甫的行，啊先签一个合约，啊大概试一个月看卖啊。对。哦，嘿，我来，我一年，一年，一年，哎，我来，我上哈。你敢敢签？啊，就一年就签啊。对啊，他别结婚。签那要紧啊。你唔敢，你敢敢？敢啦，我较济输伊，我都敢签啊，是啊，那唔敢。哎呀，你够毛利吼，因为你即马可能敢签，是因为非得嘛无钱啊嘛。未使你讲一啦，迄男女迄都男女的代志，甲签的无关系啦。啊，那有也要甲我签，我搁断手无脚无手无拢断。你真愿意就对啦。断啊！为什么？嗯，哎呦，当摕出来自负责形容的就煞呀，对不对啊？对，你是有目的的，对不对？不是有目的的呀，啊，大家红啊，不带你计较要创啥货啊，对不对？你的就是我的，我的就是我的。对啊，你唔茫讲，你唔茫讲，你的钱我的，啊，我的钱干哪你的，啊，你的又在我用不了紧，我的你唔茫甲我蒙掉，你袂使安尼讲一呢。我袂安尼讲。嗯，啊，你安尼讲，嗯啊，这无唔对啦，也无唔对啦。你的钱干哪我的钱，我的干哪你的，你的唔茫甲我卡掉，啊，我的互你用不了紧，伊的意思就一款的。哎，我哪拢听要火气啊！我拢火气啊！火气用我只讲你听。咱来搁唱一段无同的，你拄才拢台语的哦。嘿啊！哦，啊，即摆唱一段无同的。我们今天的气氛非常好，我来唱这首《烟水寒》。来，拍破啊，鼓励一下。